我要来我们的永威教会，我一直在考虑怎么样跟大家共同分享上帝圣灵与我们同在的这个信息。那我一坐进来，又听到所谓当纳的十分之一，我一在想，也许是要朋友中心做见证。刚才我们四位的弟兄说，我过去是从事建筑业嘛，也是建筑师，所以累积很多钱因此来行善，其实他的租信可能贵了一半因为后面不对，为什么呢？因为上帝要来这个负责婚友中心的开拓的时候，他就把我所有财产一刹那就全部抹开了。那个抹开的手法实在是排山倒海，你想象不出的。因为神让我来负责婚友中心，那么如果我是带着很多财物来服侍的话，人家也会讲，为什么他能服侍？就是因为他很多钱。所以神他知道不让我们因此骄傲，也让我们更知道我们不过是卑微的。我们在婚友中心的服侍，其实是主圣灵自己在运行当中。所以呢，他就在我要来服侍婚友中心的之前，把我的钱一下子就这个挪开掉了。我在东南亚那时候是因为我们国家南进政策，所以就在那边从事旅馆、儿童乐园，还有很多进出口，甚至于做那个整个木材的生意。可是，一下子呢，就遇到诈骗集团，就全部没有。全部没有的时候，我在那个东南亚那边传福音，传的真的很辛苦。因为我几乎在那个属灵的征战里面，可以说是那个被神可以说是这个修理的，他的儿女他必管教，所以他几乎在地上爬，而且传了很多福音。我有时候晚上做梦见我在跟那个偶像在打仗，那个一打下来都是这整个晚上这样打，那种打法。可能大家做个参考，也就是说，我站在一个大平原中间，我拿了一把宝剑，站在那个平原里面，那个平原一望无际，可是从地的中间就冒出两个屋角出来，然后从地里面就跑出一座庙出来，然后庙的正当中就出现一个全身盔甲的将军，他也拿了一把剑，跳下来就跟我打，我就把他杀了。杀了以后，那一间庙就整个不见了。可是，一下子又从地面上冒出第二间出来，我又跟他打对赢了。可是第三间、第四间、第五间、第六间、第七间，一个一个都跳出来打。那时候我前面我很有信心可以打赢，可是后面我就开始会有惊恐，因为我不晓得到后面他不停的出来。我不晓得打到哪一个，也许我杀他1000个，杀他1万个，到最后10001个，不晓得会不会很强啊？所以我打到那个时候，有一点心就发现，这个偶像的地方打不完，所以后来这样连续打几天，我就问神，我说为什么我在这里有这样不停的打，而且我对手到底有多长，死都死不尽，打也打不尽。后来神就给我一句话，他说：“这里原来真的是你的战场。”我说：“我打在这里，传福音传了半天，我从这个东南亚一直到辽国，一直到这个所谓的云南这样子整个区域，可是很辛苦。后来我就问上帝说：‘那我到底在哪里打？哪里才是我的战场？’他说：‘你该回故乡。’就是你的故乡是台湾嘛，所以我回来就是台湾。台湾以后呢，他做什么事也不知道，所以我就在那边写，一直发现我们台湾的教会的发展好像一直都没有强盛，所以一直想要研究这个道理，所以我一研究就写一本叫《台湾基督教史》，如果你也有机会看的话，就是天文出版社的《台湾基督教史》。
那我就看写了这篇文章以后，下面又也没有什么事。后来这个我就写了另外一个台湾史，就开始从那写基督教史，就发现很多台湾历史上的真实的一面，跟我们事实上所看的历史不一样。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写台湾史。那我就一直写了将近差不多50-60万字左右。那写到最后的时候啊，刚好那一年2003年，那发生 SARS 案件。那 SARS 案件呢，因为很多在板桥的教会，他们就觉得说啊，这个有很多这种街友或者是比较贫穷的，那教会比较不放心的啊，这些人在教会聚会，现在有 SARS 发生的，要把他们请出教会，这个教会没有什么理由，哦，这样做也不是得神焉呐。但是每一个教会都有困难。我们举一个例子，海山教会聚会从100多人以下退到70-80人，就因为里面来了2个街友，所以这个正信教牧师就觉得相当苦恼，所以他后来去跟这个板城教会新埔教会，那这个还有这个海山教会，那另外就是清水教会，一共还有国光教会有6间教会，那大家商量，就是我们另外成立一间教会，那么让这些街友跟贫穷的到这边聚会，那原来的教会就可以维持原来的聚会人士，那所以后来他们就成立了这间教会，才发现没有传道人愿意来这间教会，因为这间教会都是贫穷的，都是街友，没有人会奉献的。那如果你一个传道人来的话，你连基本的工价都谈不上，那所以请不到传道人。在请不到的时候，有一天我就在这边写文章，写文章的时候，神就告诉我说：“你去接温友中心。”我说我去接，所以我想我现在正在写呀，我这写这篇文章起码要在半年就可以写完，已经写了3-4年了，那么再写个半年。应该，所以但是呢，跟牧师如果讲半年，他可能不会答应。那这样好了，我就跟这牧师讲说，我要来接神都叫我来接温友中心。他说刚好，因为传道人没有，你自己要来，哇，那最好了。我就跟他讲说，不是我要3个月以后才来。那这牧师说不可以，因为现在他们房子租好了，正在装潢。所以顶多那个装潢在10天就完成了，所以你必须就要马上，因为我们还要商量，这10天这是装潢的时候还要装潢，所以你要马上决定。我就跟他讲说，这样不行，我一定要把这本书写完我才来。所以我那一天我就回去了，回去了以后，我那天到晚上在写字，我就是快要将近11点的时候，忽然间有一个声音过来了，他说：“你爱我吗？”我听了这声音以后，我就赶快第2天来去跟这牧师讲，说这样2个月好不好？2个月，这牧师说，要么就马上，2个月不行。我说哪里有这样的？这个成立一间教会，我都还没有心理准备，2个月起码，而且我把它写完，那为什么不可以？那他说不可以就不可以，所以回来以后那天晚上。我又在写的时候，也是同一个时间，又有一个声音：“你爱我吗？”我就赶快去跟这牧师讲，像我1个月好不好？我1个月就好，1个月我如果录影机业，早上我就把半年的时间用1个月写完了。结果他说不行，要么就现在。好，最后呢，我那天我就说那1个月都不可以，实在太苛了，就回去我又再写文章，写这个台湾史。在写的时候，也是一样，同样的时间，监视神跟我讲说：“你真爱我吗？”跟那个彼得的那个问法一模一样，所以我惊吓，我就知道这是神的意思了。所以我在跟郑牧师讲，我现在开始就接。后来那一次，我就接手了温友中心，就成为温友中心。但是当时在接手温友中心的时候，其实温友中心怎么发展，我根本没有负案，
我完全，因为当时我自己也不够，钱也都不止。那我自己的生活当时因为我还要参加建筑师工会，工会还会领福利金，所以我靠那个福利金在过。当时1个月的福利金还可以领1万多块。那因为我既然跟神讲，我就把建筑师整个，因为我当时就为了要在专心传道，我就把建筑师的业务拿掉。即使我那时候没有收入，我就把它整个拿掉。因为圣经里面讲，你这个要专心传道，就专心传道。所以后来神，我在东南亚在传福音的时候，就已经几乎把所有事情都抛开，就专心传道。所以回来台湾就这样在那边等。当然，在这边等的时候，我也有去学了一些，跟人家去学一些祭祀。什么祭祀呢？譬如我们教会的时候要处理安息，所以我就去跟人家这个礼仪公司里面去做，去帮忙去处理洗尸体啦、洗身体啦、洗这一些事情。把那一整套都学会了，然后再去学习他教会的这些服饰的工作。那后来我们牧养中心开始做了以后，其实我们都没有钱，因为当时贵国会才给我们1个月是3万5千块，光付房租就付了12000块，那水电瓦斯，那其他的费用根本就没有。有一天我在讲道的时候，我就跟弟兄姐妹讲，我说这个我们就是店里面平安，结果我发现这句话我发现我讲不下去了，为什么？因为我看到他们都是没有爱肉的，都是在我面前，我怎么样跟他们讲你们这个平平安安的去了，对不对？我说我们都是一家人，其实在我心里面，我们真的是一家人。可是我觉得讲这句话，对我来讲真的很矛盾。矛盾在于，你怎么可能让你的亲弟弟、亲妹妹没有吃、没有穿、没有喝，然后来到这底下？你竟然可以说这个我们都是一家人，我们都是一家人，那你根本就没有把他当一家人，因为对你的亲弟弟、亲哥哥，你会怎么态度？你对他们要有相同的态度。所以后来我就觉得我讲道讲不下去，我在家里面思考1个晚上1天，我就决定要供应这个3餐，那是供应3餐。那所以呢，我要供应3餐以后贵国会整个跳起来了。他们说你知道供应3餐要很多钱我说知道啊。他说可是我们贵国会只跟你谈条件是只有爱宴那一餐，其他我们不负责任。他说爱宴那一餐我们有一个讲青蛙咪哥，他有送那个鸡肉饭给我们，所以呢，他用那个鸡肉饭作为我们的圣爱宴，所以其他你要自己想办法。我就跟他讲说，好可以不过我心里面想说，你这个母亲实在很狠，哪里把孩子生下来就丢了不管了。但是我还是后来答应了。那我们牧养中心因为掌握到，你只要把这些街友会酗酒的，把它从这个分开出来。其实所有的街友都是因为一时不如意。或者一时的困难，然后不得不变成街友，所以其实他们本质有些非常善良，但有些是脑残疾。很多人都是因为，尤其是年轻人，他本身是因为忧郁症、躁郁症，成为家庭不能收容，所以被家庭就赶走，或者是请出外面，然后没有依靠，所以就到牧养中心。那我们牧养中心就说，你还没有成为街友，我们就赶快收容你，就训练。免得你真的沦落，尤其是街友的沦落真的是很惨，因为街友的他因为没有固定的这个关心他们的人，以至于很容易被这个社会上这些黑社会或者是蛇头或者有些人是利用他，甚至于他们生命被消灭的，社会上也没有人去察觉，所以很多这种不当的，尤其是女孩子成为街友，那真的是更惨街友他们，所以我们牧养中心就一直想在这个，但是我们当然不是只有街友，
我们现在的范围是做到贫穷的弟兄。那我这样说的意思，就是刚才我们的师会讲，当纳的1/10啊，所以我意思就是说，我们的信心，即使从温友中心里面，我们可以得知到，因为我们是一无所有来开设温友中心，然后温友中心今天能够发展到24间教会，其实我在我的感觉里面，那个不是我所以能够像我个人可以用我的知识或者是说用我的观念去管理的一间教会，那已经是神圣灵都没有运行在当中的时候，我们几乎是没有办法去24间教会。我记得我在刚这个接温友中心的时候，温友中心怎么发展呢？有一天我就在祷告的时候，突然间就有一个声音说，你要为我传福音。那我就跟他讲说，会的，我会努力去做。他说怎么努力？我说用走的。他说不行。我说那用跑的。那个声音就告诉我，他说如果森林有火灾，你要用什么速度才能离开那个火场？我就说，他说用跑的可以吗？我说不可以。那要什么速度呢？我也自己怀疑。结果他告诉我要风的速度，风的速度，风速度。哇！我听到那个时候，我就真的，我其实是很有一点说实在有一点害怕，因为开这个教会在我们传统的教会的观念里面，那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那我们温友中心又没有资源，那也没有财力，那怎么样能够像风的速度一样呢？但是我一想，在人不难，在神凡事都能。既然神跟我这样讲，好，我就开始向前走。可是第一年我要走出去的时候，因为我看到台北温友中心这个地方比板桥温友中心皆有还困难，因为是很多乡下的南部人到台北来，那一到台北来就被骗了，甚至于他们就被沦为街友，这个例子多。所以如果在台北车站那设立温友中心，那实在是对很多街友，对教会要做这个帮助这些贫寒会有很大帮助。那我就在想的时候呢，可是我们一个问题是，我那时候是负债27万，到年底负债27万。那27万，我说我们要开这个台北温友中心，神跟我讲说我们要轰的速度。那我想我一步都不敢踏出去，那也不对。所以后来我就到台北火车站，那是2004年的时候。2004年的时候，大概10月份，我就到台北火车站这边要来寻找看哪个地点。那我一想应该新公园那边比较便宜。新公园那边有一个叫白林街那边跟那个有一个那个比较森林旁边嘛，暗暗的，好像应该比较便宜。那我就想往办法，结果没有想到在地下街里面就迷路了。那个一迷路也不晓得东西南北。那我就祷告说：主啊，如果你要我再设立教会，让我一出那个人行道，就出了地下道，就看到有房子出租，就是那一间要租给我。接着我就一走出来，就走到中山北路一段，这是第一个出口，走出来，我正走出来，我一转，刚好一个猪在那里，猪在那边。现在我就去跟他谈，那个是长安西路，那个，我就跟他谈，然后谈了以后呢，我就看到房子也不错，可以做温友中心，就交给他3000块的定金。交了以后约定好3天就要来签约了。可是我一教会以后，我发现这个签约的钱，因为那个时候是1个月是好像35000块，所以3个月要105000块，105000块，可是我根本没有钱。
怎么办呢？第一天过了，没办法办；第二天过了，也是没办法办。那到第3天的时候啊，我就开始觉得啊，这个贵格会把孩子生下来都不负责任，就在那边开始批评这个贵格会。结果我们一个同工在后面一直跟我讲，一直画那个饼，我看不懂他画什么。结果我在那边讲说，我们现在欠到7万，那去装潢那个台北物流中心，起码要30万以上的装潢费。那这样的话，所以我们总共欠了7万。那贵格会那么有钱，1毛钱都不给我。在骂的时候一看，董宇正牧师在那里。董宇正牧师就上台了，他说我们今天早上祷告的时候，神告诉我说你们有需要，所以要我来。现在我知道你们需要什么了，你们需要57万，对不对？所以我现在奉献57万连年。所以我就跟他讲说，你奉献了，你现在马上就有钱，因为我跟人家约好。他说没有，明天早上一早我就给你。那我就打电话给房东说可以，明天早上来签约。他说可以。后来那个北恩就这样成立了。北恩成立了以后我还是老实讲，我们是人嘛，常常有时候我们有时候这样开课，我常常问自己，我是不是躁郁症病人？因为我一直在想。上帝既然开始起初已经吩咐我们就不能够说每一次都要再问一次，因为一开始他怎么吩咐我们根本就怎么从。所以后来到了第2年的时候突然间有一天神就叫我往南投去，我一站起来，我就坐国光号到南投，以后我也不晓得到这里来干什么，因为在南投我第一次到。除了921的时候，有当时跟这个救难车，因为我是建筑师嘛，有经过之外，后面在南投斗地主，所以到了南投以后，我就觉得我怎么到这个地方来？那既来了，也要给市区道1000嘛。那我就在市区那边，大概把南投很小所以大概绕了3个钟头，那个市区差不多就绕过了。绕过了以后，我就走了很累，脚也很酸。就怕那个电线杆下，我就说上帝，你怎么让我来这里呀？但是我要回去了，我起码要跌倒以后，也要从地上捡一个东西才爬起来。那我现在如果有捡到什么东西，我一看那电线杆上面贴一个寿字，我就把那个寿撕下来。撕下来以后，我就回到台北。我想神不会不叫我到南投一趟。我看那个房子在售，我就打电话给那个人，他说这是好拍屋啦。那这个大概是我说那有多少平？他说房子他们90平，土地呢也是90平，那要卖200多万，那我就跟他讲说，那你帮我留意，可能那个房子我会买下来，他就跟我讲形容那个地方嘛，虽然是偏僻一点，但是是在市区里面。那后来这个他就给我定了，可是要标售日期到了。那是一个中介嘛，标售日期到了，我的钱在哪里呀？我没有钱啊。结果这个时候董宇正牧师又跑来了。董宇正牧师说，今天早上我们在祷告的时候，他们都4年前祷告，神告诉他说，你们为了中心有需要，把你们所需要的开口我们就要给。我就跟他讲说，那我需要2个东西。他说需要什么？第一个。我们标售加起来的270万左右，我们欠270万，但是这笔钱我们给。他说我还有一笔我还有一笔，这一笔就是说，因为我们物流中心很多精神病人，所以我们需要一个收容所。那我们在那个深坑那里看了一块土地，那个土地大概就是要卖给我们400万，1甲半。这400万，如果我们可以把它买下来，因为它上面有一个房子，那个房子我们就可以做这个并收容所，因为那个房子就是我们板桥的一个邻居的一个房子。那他就说好，我就答应了。我就答应了，因为神早上有告诉我嘛，所以我不得不答应。
所以他答应了。他答应了以后，他就给我们200期出来之后，标就标到了，这是蓝图教位。那另外一笔400万呢？因为后来有人告诉我，他说哦，董牧师哦，头脑有点问题啊。那什么问题啊？因为他竟然拿自己的房子去抵押，要给你们400万。拿他的房子抵押，要给我们400万。我一听啊，哇，这还得了？我本是说你们教会有钱，给我们一点，对不对？可是现在你竟然是要拿自己的房子抵押给我们，所以我就跟董事，我跟他讲，我说哈，那个400万不用了，啊，因为我一想，那个400万不要也有道理，因为我们要去管建设跟收手，其实当时的没有中心能力是不够的，你人派出去以后，后面的教会就没有管理能力，所以我就跟他讲。这个不用啊，你的心意，上帝已经领会了，哦，所以可以不要。啊，你讲完以后回到那天晚上，神就责备我，神就责备我，他说哈，反正我先去帮助你们的人，不用你季节，你是算什么人呢？对，他说你凭什么给我给人家季节？所以那一次你就懂得在找我们。因为所以我们有时候在做神的仆人的时候，有很多这种，我们很多战战兢兢。我举一个例子，这个战战兢兢，其实温友中心发展到这样的时候，有时候我真的会很害怕。为什么？因为虽然我们要喜乐好，大家都要喜乐，连温友中心一定要喜乐。为什么？因为我们所有东西都是没有经费，钱很少，可是我们不能够让24间教会的传道人全部都感觉到我们经历的压力。每一个人，其实很多人这些传道人有些是早期是忧郁症的，好不容易现在教会好了，又去带教会。如果我们忧忧愁愁的，他看到我们忧愁，回去更忧愁。然后遇到一个弟兄，如果到教会来忧忧愁愁的说啊，这个传道，你可以帮我祷告吗？你传道人跟他讲，我比你更忧愁，这样可以吗？所以问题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喜乐。所以我们告诉我们的这些传道人，我们都要喜乐，都要喜乐。可是私底下，我常常会想，这个像我们最近啊，这个财务上就很紧，因为我们现在开拓啊，今年已经开拓5、6间了，我们目标还要开拓10间嘛，根本没有钱啊，现在还是负债。我们还要继续开拓，因为神说风的速度嘛，风的速度嘛。可是我最近还会紧张啊。还有这个才最近的大概1个月前，神就出来就告诉我说你紧张什么？他说哈，如果你现在你一天温友中心每一餐大概供应是2000多人到3000人。他说：“这个算什么呢？这个不算什么。他说比摩西带以色列出埃及啊，那个200多万的人在旷野走，你们算什么？”他说：“我们现在读圣经都是读历史过去的，所以你读过去的历史，你不觉得这个摩西这个埃及人在旷野40年的那种壮烈跟那个故事？因为你看圣经的时候就认为理所当然。”因为你眼睛一看就40年了嘛，觉得那个40年有什么可以值得这个紧张的？他说其实不是这样，因为你要晓得，摩西带着以色列出埃及的时候，他有2件非常害怕的事。第一件就是说，他害怕他自己没有圣洁，没有遵照神的愤怒，得罪神的时候。那个麻辣今天给你，明天他会给你吗？因为我们现在看历史，40年，神就赐给他的麻辣，对不对？这个麻辣你可以多拿嘛，你多拿它就会烂掉。可是他每天都赐给你，除了安息日之外，他都准时给你。那可是你现在看历史是以为这个摩西带以色列出埃及好简单嘛？你看每天神就给他们麻辣。这个有什么了不起的？他说：“如果你推理你自己是摩西，你在这40年当中，你会不会惧怕你自己得罪神？你会不会每天在那边检视自己有没有反省自己的品是不是圣洁？你
你是不是遵照神的话语去做？如果你没有，明天可能不给他了，那200多万人你怎么办？对不对？这是第一件，摩西圣戒恐惧的地方。第二个，摩西不是自己圣戒恐惧啊，他的带出来200多万人也不能犯罪啊，也不能够，所以这个也不能得罪神啊。所以他说，这个40年当中，摩西是战战兢兢，在走这条路。他也许可以管理自己，但是群众的事，他就不一定能管理自己。所以他说，如果你用这样的心情去反省的话，那你温教中心这2000多人，那算什么呢？对不对？你的信息怎么那么少？其实我信息真的很少，真的有时候我们是人嘛，所以我的祷告就是说求主你要恕我这个赦我的罪，因为我究竟是人，有时候我不应该问的，或者是疑惑的，可是问题就是在于我还是会问，因为教会这么多。这一直越来越人越多，那可是呢，我们教会下一步要怎么走？那可是神不会给我答案，因为他起先已经告诉你，他已经说你要风的速度嘛，所以你在中间如果还排尾，那你就，所以有时候有些弟兄姐妹跟我在讨论这个圣经的事。他们就说我就问他们要不要来温友中心服侍啊？他们说我一直祷告等候神。他们就说我一直祷告等候神。我说好，那你等候神。第二次我再问他，那你等候的怎么样？那我还在等候，我就开始会责备他了。我会开始责备他。我说你第一次回答我等候神，是因为我们活在世上。我们不能够要求每一个人都是这个专心传达，因为每一个人有环境不同，有人有父母亲，有人有这个儿女，有人有其他方面，所以你要回去考虑你家庭的状况，你才可以来决定要不要温友中心。如果你是要等候神，我跟他讲，那你就不要圣经了。因为凡圣经所写的，你还问始终这对吗？我等候你，因为圣经已经告诉你，整本圣经你要抓住它的精要。我说等候神的，就是希伯来书第5章，这个后面我们看一下，第12节，看你们学习的功夫本是该这师傅，学之还得有人将神圣言小节看你们学习的功夫本该是师傅，谁知还得有人将神圣言小节的开端并教导你们，并且成了那必须吃奶不能吃干粮的人。好，再来，凡只能吃奶的都不熟练原理的道，因为他是婴孩。再来就是唯独长大成人的才能吃干粮，他们需要体验的通达，就能分辨好歹了。意思就是说，因为什么？因为你们是婴孩嘛，所以神要一步一步带领你们，所以你等候神，圣灵告诉你。可是你等你懂得圣经的时候，还有圣灵在教你，那这圣经干什么？这圣经变成多余的，所以我就跟他讲说，你们要长大成人，不要永远吃奶了。所以永远吃奶才问爸爸妈妈，对不对？我说一个好的爸爸妈妈，他如果信任他儿女，如果成熟的时候，那个爸爸会在旁边看你怎么做。如果你能够照着父亲的意识去做出来，这个父亲会很高兴，这才是我儿女。这是一个道理。所以我就跟他们讲说，整本圣经就告诉你一个道理，因为你们刚信耶稣，吃奶的，所以什么事都要问这个主耶稣去问神。可是你们要成长。那么整个圣经所谈的道理，你从来不看，就是说我要听，我要看见，我要问，那等候了你才要去行，那我的圣经还有什么意义？所以你觉得圣经这样写，你就往前走，往前冲，这个就是我们基督徒
所谓的就是实践。我常常在谈，你懂得这本圣经比较重要，还是我懂一点点，懂它的道理去做出来比较重要？这个就变成一种，这个我们在读圣经的时候，你可以重复思考。有人认为懂得圣经比较重要，因为以后去见耶稣的时候会把圣经背起来。那有人认为说，哎，这个我把耶稣的道理行出来，其实一点点，我还是有个成果去见耶稣。以前这个有一个教会，这个教会，他就跟他就在这个教会里面，那有他们的弟兄就问他们的一个长老，他说我们这边在机会，我们一直在讲圣经，可是呢，这个温友中心他们呢就在供餐给人家吃，那到底是我们对，还是温友中心对？那个长老就跟他讲，当然我们对嘛，因为温友中心做外面的，我们是把果子结在里面，所以我们对。他们的弟兄听一听，好像有点道理，可是又好像没有什么道理，所以就跑来问我，他说：“李祖母，我们长老这样讲，说你们供餐在外面给人家吃，你们果子结在外面，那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都是在读圣经，我们祷告，我们是把果子结在里面，我们长老这样讲，对不对？”我就跟他讲：“哇，你们长老很棒，他讲的很对。”他说：“然后我为什么会对？”我就跟他讲，我说因为我们结果子在外面，所以你们摘果子就可以吃了，对不对？那你们结果子在里面，所以要吃你们的果子，唯一的办法就把树砍下来，对不对？树砍下来以后，我就吃了，可是接不回去了，怎么办？主要是说把它烧了，哇，他们就大家大笑啊。当然这是有时候是这个。看法不一样见解这个当个玩笑说可以，就是说我们真的要长大成人。所以其实希伯来书第6章有一个所以你们当离开基督道理的开端，协力进到完全地。其实基督徒就是要完全，就完全人。马太福音4章48节，5章48节。就说你们要完全像天父完全一样。我再背一段圣经给你们听，好不好？我来不是要废掉律法或先知，就是5章，对不对？马太5章嘛，我来不是要废掉，乃是要成全，就是天地都废弃了，对不对？这个什么？我的话一点一画都不能废弃，凡纸张废弃的人是怎么样？并教导人，凡纸张废弃并教导人这样做，我告诉你，是不是要下地狱？对不对？就错了。所以我们再翻看马太福音5章。第17节。莫想我来要废掉律法和先知，我来不是要废掉，乃是要成全。我实在告诉你们，就是到天地都废弃了，律法的一点一画也不能废弃，都要成全。所以无论何人废掉这诫命中最小一条，又教训你这样做，他这不是在地狱啊，在天国里是要称为最小的。我看这句话就懂了，就很少。我为什么有时候我在看那个新译本的圣经？有时候你看他当然是因为从这个和合本去重写，所以他有他那个语义，当然可以把它做得比较通畅。但是到了关键点，他没办法。到了圣经的关键，这个成全2个字，或者完全人，或者是你们要进到完全的地步，那个完全还能成熟，是相信。这里就告诉我们，他说天地都废弃了，律法一点一画不能废弃，都要成全。那所以无论何人废掉这诫命中最小一条，都要教训你这样做。他在天国里，不是在地狱，在天国里称为最小。
天国里最小好不好？我告诉你，台大最后一名是台大，好不好？好，对不对？所以我们要到天国去，我告诉你，最小的我爬进去，只要最小就好了。我不要什么最大的，最小最大还不是在圣殿里面。所以这个天国中最小一条，要教训你这样做，他在天国里要成为最小。其实他这样的人，就是说他的行为是可以完全，但是呢，为什么是最小？因为他的这个成全的这个成全，就是说，我们知道哈，我们人有两个立法，一个立法是肉体的立法，就是法律嘛，会犯；另外一个是思想的立法。那么，如果做到你的心思意念都圣洁，这个叫立法成全。所以立法成全，所以马太福音才讲，王看见妇女就动淫念了，这人心里已经跟他犯奸淫了。虽然在立法上他没有犯罪，因为他只是想而已啊。可是这边这圣经就告诉你，你思想上有了罪，你还是罪。所以这个立法成全不是指万立，所以把代表灵里面的。但是这个能够达到这样境界的人，他忽略了他，所以能够成为完全，乃是因为圣灵的一个的引导。所以你如果不晓得要感恩主耶稣，感恩圣灵的同在，所以你虽然目标可以了，你的人成熟可以，你在天国里面还是最小的。啊，其实天国最小里面，连那个施洗约翰都，天国里最小的比他还大。所以你要晓得这个圣经有很多那个内容，你必须要去了解。你必须要去了解。就像很多人问我，他启示录，大家都拿启示录来看，这启示录以为是对人类未来的一种预言，但启示录不是给一般民主看，不是给一般的信徒看，启示录是写给他的这神主耶稣的仆人看的，是可以写给仆人看的。为什么？我们要了解主耶稣在十字架有没有像成了这句话，对不对？讲成了，好，讲成了以后，他的仆人在地上有没有开始就受难了？有啊，对不对？像保罗啦，像这些受难者，主耶稣不是讲成了吗？结果他的门徒开始受逼迫啦，受蒙难，可是这些都是在神国里面，就是会得神的纪念。那么在启示录也讲的前都是成了。那个成了的后面就告诉你，更大的灾难来了。在更大的灾难当中呢，神已经就让这些众仆人了解，我们从启示知道，我们将来会遇到更大的迫害。那这个迫害呢，早在主耶稣在圣经里面，神就告诉我们了。所以那迫害说，我们就有所依靠，我们知道可以在困难的时候还可以千金仰望神。启示录是这样的一个内容。其实所以有印嘛，印就是人事过了，再来就是开始吹号，就是开始打，跟这个撒旦征战。征战以后，从天上地上征战以后，最后就要碗就出发。那这个过程里面，其实那个7个碗下去的时候，前面那一段就是论所有基督教的历史，重新再讲一遍。我们的基督教学法，像这个保罗或者是施提反，他们都会把这个历史再这样重述一遍，在启示录一样，会把历史再重新再述说一遍。只是他述说的语言，我们一般人看不出来。可是你真的是神的仆人，你就要看出来，而且一定要看出来。我就讲那个上帝跟我们的关系，就如同父子的关系，就是父子关系。那么你一个父亲，你要教你的儿子活出他的形象，你会藏私吗？你对自己儿子会藏私吗？不会。那么你会尽力的教他，那么只有圣经的话语他不教你。所以如果你把这个神的德或神的义努力追寻，你追寻他的道理，神会亲自来教导你，圣灵会亲自来教导你圣经的内容。所以你看这本圣经的时候，会看跟一般史事件的不一样。
因为属灵的看法跟属世界的看法在哪一点不一样？因为人从小就被培植在属世界跟属社会当中，所以他的价值观就是以世界跟属物质在看待这件事。那神的看法不一样，神的看法会教导你把世界、属物质全部挪开，完全只有属灵的生命，用属灵的生命看圣经就不一样。因为你的价值观，你自己不知不觉的时候，你就会朝着属世界的方向。那这一部分如果你把它学习拿掉，但是你真的能拿掉吗？另外这个话题就来了，只会说你变卖所有的，分给穷人，就必有财宝在天上。请问一下，你能吗？如果你这一步不能挪开，那你怎么说用属灵的生命去看世界呢？因为在世界里你还是抓着不放啊，所以有时候我常常在跟我们的同工在分享的时候，我就告诉他们说，我们要看圣经，就是要把属世界跟属物质的价值全部挪开，这一些都没有什么价值。我举一个例子来说明，我不晓得你们讲到几点。啊，可以讲到几点？我们的聚会是到9点半。9点半哈。我常常跟私底下跟很多人讲说，我们人活在世上，其实只做一件事，做什么事呢？就是把自己的肌肉丰富起来。让自己的肌肉活在一个最舒适的环境，吃最好的东西，这个皮肤慢慢这它怎么滑润起来，对不对？活出很美感出来，对不对？可是活了以后才发现，怎么我的骨骼都吃了？因为年龄你活到最后，你发现你的整个身体都是皱纹的，都是麻掉了，对不对？这个时候你才会发现，属世界的竟然不值得，可是你人已经消瘦了，已经再也爬不起来。这我们人的一个目标，如果你把它用这个眼光再把它看到老一点的时候，你能够提早就知道我追求这个肉体的这个丰富是不值得，你就会早一点就追求，把这个部分看破以后，你就会追求生命的价值。不然的话，你会在这个圈子里面。到了我看他70、80岁了，还在问这个皱纹还有没有？对不对？所以人活着的目的是把自己的身体弄得很丰富，但是有办法吗？结果留下来是一个枯骨皱纹，只有这些苍老。结果到那个时候，你才发现这个世界你带不走。那个你当时要重新后悔要来做一下，你已经没有办法。所以有人就问这个世界上几个这个有钱的人，说你最后悔什么事情？也许是问这个亚洲这边的富有的人，说你其实这一生都是很有钱嘛，那你还有什么后悔的事？结果他们综合起来有3个后悔。第一件后悔就是后悔没有信仰。为什么呢？因为东方人跟西方人不一样，西方人因为一早就信耶稣，所以他们知道我只要是接受主耶稣，我的过去就所有的这种新造的人那东方人不一样我到老师要信耶稣，我对耶稣没有做半点事那里有什么这个重生有这么便宜的，不花钱就可以得到，所以他没有信心，所以他说第一件事没有信仰，后悔没有信仰。那第二件事呢？他们不后悔，就是该做的事，年轻，这个行善的事，他们没有尽力去做。等到老的时候，才发现没办法做。那第3个呢？他们没有把年轻的时候理想贯彻到。我们每一个人都有理想，所以也很多人问我，他说，这个问我这个平常我的生活怎么过？我就跟他讲，我说其实我每天都在反省一件事情，就是当我20岁的时候，我是什么理想？我现在这个理想还在不在？所以我说我在大学教书的时候，
我就很多学生就问我，他说将来他们怎么生活？我说你们将来只要做一件事，也就是说你们现在好好记好，你们现在有没有理想？你们把这个理想现在牢牢记住，以后美国10年你再把这个理想拿出来，我有没有照理想在做？我有没有符合这个理想？我说如果你这样做，你就永远不会变化。我说你们年轻的时候，我们都很有理想，很有理想。我记得跟我们的同学哈，可以为了理想谈到那天晚上都不睡，第二天早上都已经天已肉白了，我们还在谈理想，对不对？那时候我们看到那个时候社会都充满了这个黑暗跟贪腐，我们同学就讲说还好。这些老头子都快死掉了。我们现在这一代上来，我们就这么有理想，这国家改造，百姓生活一定很幸福。这个我是告诉他们，我现在60几岁，我看到那一些人，哇，我们那个时候有理想的，比现在比过去还要黑暗。对，对不对？所以就是为什么？因为大家都把那个年轻时的理想忘掉了。那我们对耶稣，我们在成为神的仆人，也就应该把那个起初你怎么信耶稣的那个热情，也要把它永远保留。你常常我们会看到我们在行在这个社会上，我们传福音的时候，你常常要记起我当时为什么信耶稣。我信耶稣的时候，我有没有什么志向？我想问有中心，我们没有错，我们财务是比较欠缺。但是我们并不烦恼财务的欠缺，我们是发现我们要用的人没有，所以主耶稣怎么讲？他说：“我庄稼熟了，做工的工人在哪里呢？”所以你们当求庄稼的主差遣工人去。所以我们事实上温友中心一直在等。虽然我们也了解，温友中心也不可能有钱，因为我们已经尝试了很多遍了。因为当我们如果说经济好一点的时候啊，我们就想这个开课更多嘛。那开课更多的时候啊，这个但是呢，我们稍微剩下了一点，那我们开课更多。可是呢，因为我们钱来不及花，我告诉你，第2个月、第3个月就完全没有后线了。哇，第3个月你真的会害怕。说我们现在都没有钱了，怎么办呢？尤其现在负债了，突然间有一天，神就把那个天窗就打开了，连斗大样就给你。他给你的时候，有的时候你稍微高兴一点，后面就没有了。没有了以后，等到你稍微你又开始担心了，他后面又给你。所以10年内我们是过这样的生活，所以我们有一个会计，后来他因为家里面自己要有自己的公司的嘛，他回去做，那回来以后再来温柔中心这样跟我们就是来回娘家来嘛，就问我们的那个张英野，我们那个秘书长，就说温柔中心现在财务怎么样？张英野就跟我讲，还不是一样，就是说有时候有，有时候没有，对不对？他说对。其实我们像最近，我们也感谢洪公司为我们募这个款。其实我当时心里面在讲，因为那时候要募款的时候，我们还剩了差不多50-60万左右，所以我就在想，这次募款如果能够募到1000多万，我们有中心时间没问题的。可是呢，我们那一天募款因为那个募款大家都提早离开嘛，所以以至于募到会没成功。甚至现在还财务还是困难，但是我们有担心呢？我反而没有担心，因为每一次财务困难，神就会所以刚才讲到当纳10分之一那是当纳的，这你最少要纳这样。圣经所写的是超过，你们如果好好把圣经的那个利未记跟申命记，好好把那些神的主日所做的安息年所做的这一些把它加起来，其实有人统计，起码要30%几左右。
那我们当然不是因为谈这个钱啊，谈这个钱的话，人家讲哎，无有中心这么穷，都到处谈钱啊，怕引起大家的误解。但是我告诉各位的是，因为用我们过去的历史，要坚定各位的信心，让大家知道，其实我们所做的，神都在旁边，与我们同在。啊，所以我们弟兄姐妹，我们为神所做的，你不用迟疑。温友中心到目前为止，我们已经成立10年了。这10年里面，我可以讲几个简单的神迹。我们不求神迹，在温友中心偏偏就有神迹发生。这个神迹是什么呢？也就是说，很多医院发现这个癌症末期的病人，比如说第四期的病人都已经得癌症了，那医生就要跟着这个人，反正这个人是死定了。啊，最多是活1个礼拜也有，活10天也有，活1个月也有，活2个月也有。可是这些人呢，又穷，又没有地方去，怎么办呢？就送温友中心。啊，当送来温友中心以后，我们就开始让他住在温友中心。我一直在想，说这个，他们在温友中心啊，这个也就是神看神怎么保守他。结果呢，这一些人不但没有人死，这10年内没有人死，还每一个人都活得好好的。还有一个就是脊髓癌的第4期的，他是走路是这样，他没办法90度这样起来，他是这样的。有一天我们南港温友中心刚好没有司机，那他会开车。他就跟我讲说：“祖母，我来开好不好？”我说：“你不可以开，别人都可以，你不可以。”他说：“为什么？”我说：“万一你死在路中间，又交通的这个车祸，那温友中心岂不是要这个赔得很大？所以你不可以开。”他说：“这样啊。”我说：“对的，你好好休息好。”可是我们那时候是刚好盛蒙昌要给我们输，我找不到司机，手牌的我又不会开，我都开自牌的。怎么办？后来我就看到他，我说：“不然你开这一次就好了，这一次就好了，不可以下一次你说好，我这一次我开。”结果他开我以后，开到现在，而且不但台北开，他到高雄去，这样他本来是已经末期的，可是问题是这个末期不是一个，好多个来温友中心的，因为做了工以后，那就身体就康复了。这是。那么有一个北京的一个姐妹，就有一天就写一封信给我 ，email 给我，她就告诉我，她说可不可以教我你们温友中心医病赶鬼的这个历程？我就跟她讲，我说你到底是姐妹还是传道的？那我就跟她讲，我们温友中心不医病赶鬼。为什么不医病赶鬼呢？因为我们让圣殿充满圣灵，只要任何人走到我们圣殿里面来，鬼不然不敢进，鬼自然就离开了。所以我说，如果你是服人神的传道人，你就要学习怎么使圣殿圣洁，那你自己也要圣洁。你要必须，因为我们过去我们基督教有一个很不太好的观念，这个观念就是说。我们的基督徒经常会被教导，我们随时可以祷告，随时求神就与我们同在，求是跟神祷告，神就垂听。那所以呢，每个人都在外面自己去祷告，那教会有什么用？所以教会就关起来，指日才打开。因为圣经所写祷告的殿已经被转移到弟兄姐妹自己本身了。即使你到教会祷告的时候，你要请这个神的仆人帮你祷告，所以你的祷告不是直接对神。所以我们传统的这种传统信仰，你看他到那个虽然是偶像，到那偶像面前，你看那个敬虔的态度，那个对那个偶像的直接敬虔态度，这是我们教会所欠缺的。我们教会对神必须要透过神的仆人讲道，要神的仆人讲怎么，对不对？当然，神的仆人也是有这样的功用。可是我们基础要学习助力，所以你对神的虔诚态度有没有办法比对到传统宗教？
所以我们教会文友中心要把它改成一个祷告的殿。也就是说，虽然你在外面可以祷告，可是你到圣殿里面来，不同的地方就是圣殿是充满了圣灵。所以只有这些人进入圣殿里面，你还没有讲话，神就知道了。所以我们一直朝着这个目标走。那文友中心也要改变那个教会的那个布置方式。除了十字架之外，我们两边就是祷告板。一个祷告板里面写的是为家人祷告，为身体祷告，为事业祷告，为你的这些祷告，把那个名字可以挂上去。所以你在祷告的时候，你不是为自己祷告，你还可以看那个名牌，为所有的弟兄姐妹祷告。我们要把它，不但我们的文友中心的教会要把它变成圣体，神所悦纳，而且我们是前天后的打开。过去我们是说24小时都打开，但是我们现在，因为很多人告诉我，他说我们睡在这里的时候，你晚上门也打开，万一这些仇人进来，那我们怎么办呢？我想一想，他们睡得也不安，所以我想想，对，所以我们规定9点半就要关门，那第二天早上谁先醒过来就可以开门，所以这个教会里面就是变成。大家就是，不然的话，我们教会是24小时约祷告。这24小时祷告，我们是因为从一本书看到，那一本书就是雨果写的，叫做红字，翻译这个现在电影叫做《悲惨世界》。这是法国大革命的时候的那个雨果的作品。他就是因为一个罪犯嘛，后来服刑期满了。期满了以后要回他家乡的时候，路过一个乡镇嘛，一个城市嘛。那个城市到他去的时候晚上3更半夜。那么后来呢，他发现怎么还有一个灯亮着？那么他走近一看，原来是教会。所以教会在那种穷乡僻壤的地方，它的灯还是亮的。那他晚上呢，他就把门推进去的时候，因为有那个轰鸣就响了。那牧师那个神父就起来了。所以就起来就跟他讲说，这个神父是真有其人，这个一会儿是用一个当地很有爱心的神父，就起来就跟他讲，朋友，看你这样走了这么远的路，我相信你一定还没有吃饭，他说这样，你坐在这边休息，我去给你准备一个吃的。他就神父去把厨房的中间厨房里就把这个菜板放在这个假释的这个人的桌上。那他说你这样吃完的时候，你就自己吃礼，我自己先去睡了。他就去睡了。等到他睡了以后，那个人一看，哇，这个银盘很值钱呐，走路刚好没有钱，所以他就把这个银盘呢就全部收起来，趁着牧师还在睡，赶快溜出去，就要走。结果走到一半的时候遇到警察，警察就把他抓住以后，发现他形迹可疑，而且带着这些贵重的一个银盘。所以就把他抓来，他说你这个银盘哪里来的？然后他就跟他讲那个教会讲的支支吾吾，后来就跟着警察到教会，教会来警察就把门推开之后，轰鸣又响了。那个牧师一看到一个警察，跟那个弟兄，就跟那个弟兄跟那弟兄讲，弟兄你怎么走那么快？我要准备给你的那个银盘我还有一堆要给你，这个整个人就跑掉了，害我这一堆银盘。这不晓得怎么送给你。现在你回来了，刚好把它准备带走。那警察就跟他讲，这银盘是你送给他的。他说是啊，还有这一些他都没有带走。后来那个就是这个犯人，他在那里就真的悔改认罪，他觉得这个教会怎么这么好，可以真的是可以赦免这么人的罪，所以那个人就重新决定要重新做人。后来这个人他一直奋斗以后，又变成了巴黎市市长，但是用假名字。当然这假名字是犯罪。那他有一个，他都没有一生都没有婚嫁。当时他开了非常多的工厂，是提供给这些贫穷人。他对贫穷人特别照顾。当时有一个女孩子，她生了一个小娃娃，她生病了。那因为生病以后没有办法做工，所以工厂要准备给他开除。
这个女孩子就听说这个市长很有爱心，就来求他说啊，你可不可以，我生病了，你再给我薪水，然后好好养这个小朋友。那以后呢，我会加倍的来为你做工，来偿还你。可是那个女孩子去拜访这个市长的时候，刚好他外出，不在。等到那个市长回来的时候，一听到这件事，那打听那个女孩子早被开除了。被开除以后，他就赶到这个女孩子家里面的时候，才发现她留下一个婴孩，女婴就把这个女婴收为自己的女儿，然后就非常爱心的养育这女儿。女儿长大了以后呢，刚好法国大革命，就因为就去参加这个，她的男朋友就去参加那个革命。因为他知道那次去革命一定会遇难的，所以呢，因为这个市长以前也是一个大盗，所以呢，他就知道走那个巴黎的下水道，他看到他们的地点在那，从那个下水道上来把那个男孩子救走以后，因为一直跟随的这个市长的有一个侦探，本来要抓他，但是后来等到。他就跟他讲，他说你就是原来你的这个市长的名字是假的，你原来是个犯人，所以我要逮捕你。那个市长就说好，那你逮捕没有关系，可是我觉得你人生一辈子都在追寻我，毫无意义。好，那你看你怎么办？结果那个侦探后来让那个市长离开，他自己结果真的一生没有意义，就拿枪自尽。这是整个结尾。所以因为我们也是从这个虽然是。雨果这样描写，但是我们讲这个情景，教会可以做到。教会这个我们可以努力去做，所以我们教会从那个时候，我们就说教会要24小时开放，实际上当然现在目前的教育环境也不能要求，因为神所赐的恩典各有不同有人其实我们的恩典中的长项，不见得是。别的教会的长项，可是别的教会的长项不见得是我们教会的长项，所以后来我在从事教会这么多年的服事以后，总结一句话：其实教会应该是互通有，大家是沟通，也就是大家把自己所长的这一部分来帮助。我常常觉得温友中心存在意义，其实它并不是就为了这个。不是说为了这个给这些贫穷的人，或者是给这些街友2顿吃饭而存在的，它不是，它是主耶稣的招牌。为什么说是主耶稣招牌？因为我们这个招牌没有收入的，我们这是没有收入的。但是我们要了解，为什么台湾人说基督教是好的宗教呢？岂不是因为我们早期在北部有马街，南部有马克里，他们就是为了神付出了一切，行好事，马街拔了3万颗牙齿，那累积起来的好名声。所以在北部有马街医院，在南部有新楼医院，中部有基督教医院。那这些医院过去是因为是这个医疗福音奠下的基础。可是到现在为止，这些医疗机构已经早就商业化了，跟其他的私人医院没有什么不同。如果人家问我们说，我们怎么知道神就是爱？你怎么样回答啊？你要用台湾现在跟你讲马街医院，马街医院能代表？有一次我记得嘉义基督教医院，他们就到这个辽国要去建医院。那个辽国都不允许他们盖医院，所以后来这个基督教医院在东南亚那个传道人知道，我跟那个总理很熟，所以来拜托我跟那总理讲，可不可以让他们设医院？我就说好，这是好事嘛，可以帮忙这个穷苦的人。所以后来我就跟那个总理，我就讲了将近2个多小时，一直跟他讲基督教医院的好处，一直讲基督教多好，都可以帮助多少穷人。可是我觉得那个总理怎么老是很冷淡？最后他跟我讲，他说他就告诉我，他说我告诉你一件事，那个泰国基督教医院很赚钱哦。泰国基督教医院很赚钱哦。我才恍然大悟，哇，原来基督教医院在他们眼中不是一个救人的，
在他们眼中是一个很赚钱的机构。所以后来我就觉得啊，怎么会这样呢？啊，所以我们现在台湾一样，你跟他讲说哦，马偕医院啊非常救很多人，大家会讲马偕医院的医疗费不见得比较便宜的。好，所以现在我们慈爱世人，我们有哪一个商标可以拿出来？但是温柔中心，起码如果我们努力把它建立起台湾的整个救命网，你这样会讲，基督这个什么主耶稣是好的，主耶稣是很棒的，我们温柔中心可能成为一个什么一个见证？这个就是耶稣、上帝就是爱的一个见证。一个最直接的见证。当然，这个要有这样的见证，必须所有基督徒才复活做起来。好，我们永远中心现在为什么拼命要设立教会？其实我们目标是先设立60间再讲。哦，当然一方面是有主耶稣说，我们要轰的适度嘛。好，第二个我们也有我们私人的一种，也就是私人的盼望。这个盼望是怎么样呢？我们一直想，我们真的台湾最需要就是所谓乡村的福音，就到农民去传福音。那要农民怎么传福音呢？我们就想出来，假如我们教会如果有50间到60间，我们就会在教会每一个，因为我们教会都是在闹区嘛，物流中心不得不在闹区，因为我们就近品种一定要给世人看，否则我们没有奉献。你躲在巷子里面都没有奉献，所以我们经常会像演艺术戏给世人看一样，好不容易盼望着一点点奉献，哦，我们可以然后这个教育也可以去帮助穷人，但是不管如何，我们为了演这场戏，所以我们必须把温柔中心设在一个闹区里面，所以每一间教会里面一个闹区呢，旁边我们要求他一定要配置3间超市，这个超市做什么用呢？超市当然就像统一超一样，我们是把咖啡厅整个联合起来。但是目的是什么？目的是我们温柔中心在乡下那边，我们要帮助农民。有一天的农民的收入会不符成本，就像现在开始，如果大陆农产品过来，台湾的农民大概就要被消灭很大的部分。所以在农民没有办法生活的时候呢，我们温柔中心一定要有成本加上利润。整个收购，如果我们这样收过来的时候，我们怎么卖呢？我们就在教会的这些超商去直销，因为中间没有剥削，所以教会不会亏，就是亏本也会亏很大。哦，那而且呢，说不定还有利润，这3间利润来维持一间教会。哦，那么这个有什么好处呢？因为我们跟农民收购的时候，大家知道温柔中心在收购。很多人农民就会来相信耶稣，很多农民就会来希望教会收购。我们教会会跟他讲，我们钱不是很多，所以我们可以收购，但是从弟兄姐妹开始收购。这样的话，很多农民就因此要来相信耶稣了。那相信耶稣了以后呢，这农民一多，我们在每一个农村里面，就像这个家庭聚会所一样，找一个比较对圣经熟练的弟兄来成为当地的聚会，哦，那么到了1个月或1个礼拜天，再把这个聚会带到温柔的聚会上去。所以我们是用这样来传福音。同时，我们这个教会有50间教会，温柔中心也要开始成立这个戏剧团。啊，为什么戏剧团？因为1年52礼拜嘛，那52礼拜的时候，我们2个礼拜休息的。任何拿到一个剧团呢，工作5天的时候，1、2天转移跟那个搭档，大概表演2、3天，那个教会要负责这个剧团的这1个礼拜的收入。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我们要把基督教文化把它建设在台湾的这个土地上。我们有很多台湾的艺人，他们很多基督徒来跟我讲，他们有教辅操的师傅。有这个很多公益的师傅，他们跟我讲，他们到教会根本没办法，所以他们信耶稣了，还要去为那个偶像的庙去那边修复，去做那些艺术品，去交给他们。所以我们教会如果要乐观在台湾的这个基地上，
我们还要做文化建设，也就是我们要培养像祭团这些公益的人士，怎么在教会里面可以生活，可以让教会提供这些需要的，给他们工作机会，那么可以凝聚更多的这个社会的这个向心力，让所有这些有记忆的、有公益的，甚至有才能的这些基督徒，因此可以依附在教会的上面。那对整个教会的福音会有更正面的一个方向。因为时间的关系，9点半到，所以大概跟各位分享。总之一句话，就是当纳的1/10之一，这就是信心。当纳1/10之一信心，因为那是一个最基本的。比如说大家有当纳的心，圣经说：“你以此试试我，是万事之耶和华。”所以他连走带按赐给我们。那大概就是这样啊。如果有机会的话，我想是好汉，就要做真正的好汉。真正的好汉是什么呢？不怕死，不怕老，不怕累，勇往直前，对不对？9条好汉，3番，上